大家好，欢迎大家回到机械设计、结构与电脑辅助设计这个课程。我是原治大学机械系徐业良老师。那我们在结构设计与分析这个单元谈了非常多的力学的原理，然后以及它在各种机械的设计上的结构设计上的应用。那最后这个单元的最后要给大家一个设计实作的一个问题。那我们设计实作的问题呢，我们不采用先前谈的很多的力学的公式，而让大家开始用电脑辅助应力分析来做这个练习。那我们练习的问题是什么呢？我们的练习问题就是先前一直谈到的电脑辅助分析应力集中系数的计算。那现在谈到应力集中，在比如说我们这个例子里头，平板中间有一个洞，在圆孔的周围有非常多的应力会增加的一个可能性。那传统的机械设计教科书呢，常常是用查表的方式。那我们在这个单元里头，我们怎么样用电脑辅助设计的方式，电脑辅助分析来计算这个应力集中系数？那在这一个问题里头呢，我们这个平板长宽各是100个 millimeter， 厚度是10个 millimeter， 那中间有一个圆孔，直径是15 millimeter。那我们在这个平板的两端呢，一端是固定端，那另外一端是受到一个 1MPa 的均匀的张力。所以我们的问题就是说，在这样子的状况下，平板的这个圆孔周围会有应力集中哦。我们来分析一下它的应力集中系数是多少。那当然，在这一个问题里头，我们还是用我们的 SolidWorks 来做整个的分析，但是 SolidWorks 的很多细节的步骤啊，我在这里头可能没有办法为同学一一做说明，在我们的教科书里头有非常详细的逐步的说明，这里还是把一些关键的步骤跟一些基本的概念跟大家做一个说明。那首先我们当然还是要建立 SolidWorks 的实体模型。那实体模型，我相信大家都已经能够知道怎么样去做了。那我们第一个步骤就是要把它的平面图画出来，然后把它的相关的尺寸给定出来。那有了这样的平面图跟相关的尺寸之后，第二个步骤我们就是要建立我们的实体模型。比如说我们有10 mm 的厚度，我们就要把这个10 mm 厚度用一个伸长填料的方式把它做出来。所以到这里我们就有一个10 mm 的平板，然后中间有个圆孔。那第三个步骤，我们就要把这个分析相关的这个条件把它放进去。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图里头，我们把一个面绿色的那个部分把它固定起来，也就是说在模拟这个平板一端被固定的这样一个状况。那在另外这个面呢，我们给它一个 1MPa 的均匀的张力，大家可以看到这图上的红色的箭头，那也就是在模拟我们刚刚一面固定，那另外一面有一个 MPa 的均匀张力的一个状况。那这张投影片呢，就是在显示，我们这个均匀张力啊，我们很均匀的 1MPa 放在这个面上。然后接下来有一个很关键的步骤，什么样的关键的步骤呢？我们要把这个实体模型把它变成这个网格化的模型，我们要设定我们的网格。我们在 SolidWorks 里头呢，我们可以使用预设的网格，所以大家不需要太伤脑筋说这个步骤怎么办。那在 SolidWorks 的预设的网格，我们使用之后就会自动产生像现在这样子的网格的图形。然后我们还是可以看到我们的平板、我们的圆孔，然后一端呢，这个绿色的箭头表示它被固定起来，然后红色的箭头表示刚刚提到一个 MPa 的均匀的张力施加在这里。然后有了这样子的模型之后，也就是说，我们把一个实体的模型变成一个分析的模型。那接下来，当然我们就要让 SolidWorks 来进行分析咯。那这个模型不是很大，所以 SolidWorks 应该会在很短的时间内分析好。那分析好了之后，我们就要把它的应力给显示出来。那前几个单元就跟大家提到过，我们这个应力啊，我们要选择等效应力，所以我们要让 SolidWorks 输出等效应力。那输出等效应力的同时，我们也可以让 SolidWorks 给我们图形化的一个表达的方式。像这个就是一个图形化的表达的方式。当然大家很容易了解，红色的部分是高应力的部分，蓝色的部分是低应力的部分，所以我们就可以用图形化的方式去显示我们最后应力分析的结果，它的应力分布的状况。当然我们最重要的是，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高应力的部分就正好发生在这个圆孔的周围，然后我们也要去读出来，在圆孔的周围它最大的应力是多少。那然后当然我们也可以把这些数字呢拿来做一个探讨，然后跟刚刚提到查表的结果做一个比较。然后我们在 SolidWorks 分析的结果呢，在最大的等效应力，在圆孔的周围发生的最大等效应力是多少？是3.1个 MPa。那我们的
外加的张力只有1 MPa 哦，因为应力集中的这个效果，让它有3.1 MPa 的应力。那这个3.1 MPa 我们要算应力集中系数，我们怎么计算呢？我们刚刚提到它只有1 MPa 的均匀的张力，但是因为它中间有个圆孔的关系。100个 millimeter 的长度中间有一个15个 millimeter 的圆孔，所以呢，它的所谓的明目应力应该还要把它再除上0.85，也就是1 MPa 除上0.85是等于1.18个 MPa。有了这两个数字，我们就可以来计算应力集中系数到底是多少。应力集中系数是3.1除上1.18是2.64，也就是说，从这个应力分析，从这个电脑辅助应力分析的结果，我们可以比较精确的计算出来，应力集中呢，它是应力集中系数是2.64。各位同学一定会觉得很好奇哦，因为我们先前在谈应力集中的时候，我们跟大家提到说，很多的教科书都有附上一个表，大家可以去查应力集中系数。那接下来这个表呢，这个部分呢，就是我们在教科书里头常常看到的应力集中系数表。那所以我们把我们的平板。它的 W 除上 D，W 是这个孔的孔径，那 D 是这个平板的宽度 ，W 除上 D 呢是0.15，然后0.15，我们看到这个横坐标在0.15的地方，我们去查出来，它的 KT 也就是应力集中系数差不多是2.6，所以就得到一个挺满意的结果。我们用电脑辅助分析呢，算出来是2.64，在传统的查表的方式，那查出来是2.6，两个答案其实是蛮相近的。所以也就是用这样子的例子，我们就可以逐渐进到我们这门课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主题，也就是电脑辅助分析。下面一个章节，我们就要开始谈电脑辅助分析，然后我们只要更进一步的利用 SolidWorks 来帮我们做电脑辅助分析相关的工作。